在零下30°C的极寒天气，积雪覆盖整片树林。男人来到位于丛林深处的小木屋，在里面度过一天美好的独处时光。连续几天的暴风雪天气，在地面积累了1米多厚的积雪。阿强开着雪地摩托疾驰在白雪之上，这是属于冬季独有的乐趣。他正赶往树林深处的小木屋，希望在那里度过一天美好时光。白雪覆盖的树林就像童话里一样漂亮，不过有些地方的雪太厚了，纵使是马力十足的雪地摩托，也显得有些吃力。就这样在雪地中走走停停2个多小时，终于来到小屋跟前。白雪几乎要把小屋掩盖起来。想要走进小屋，阿强还要通过最后一道雪墙的考验。小屋四周的积雪也有近半米厚，费了很大力气，他才走到门前，取下固定大门的木棍。他还要先把门前的积雪打扫一下，才能把木门打开。屋内还是他上次离开时的模样，没有一点雪花侵入。阿强这才放下心来，他给电灯接通电源，漆黑的小屋一下亮堂起来。此时屋里和外面一样寒冷，他从床下取一些干燥的木柴，填进壁炉中，先把炉火升起来取暖。随着木柴在壁炉中缓缓燃烧，滚滚浓烟从烟囱中飘出，沉寂良久的小屋又恢复了生机。由于排烟管中还独有积雪，屋内回流进一些烟雾，把这里变成了仙境。阿强对此并不担心，等待烟雾散去的时间，他可以好好欣赏一下四周壮丽的雪景。屋外的木桌被积雪完全覆盖，桌面上的白雪就像一块四方的豆腐。远处是他的厕所，看来暂时是无法使用了。墙壁储存的木段还能用2天时间，让他不用为木柴发愁。等他再次回到小屋时，烟雾已经散去。阿强打扫一下小桌上的卫生，换上一个崭新的炉灶，只可惜煤气罐里的燃气所剩不多。趁天还没黑，阿强把门前的积雪清理一下。这里的冬季风雪天很多，极低的气温能够让积雪保存一个冬天，所以周围的雪会越积越多。他需要及时清理门口的积雪，这样以后会让他进出小屋方便很多。在壁炉中添足木柴，让其一直保持燃烧状态，是让小屋内保持温暖的关键。很快外面开始暗淡下来，是时候准备晚餐了。阿强重新打开燃气灶，架上平底锅煎烤肉片。简单的洋葱炒肉配上大列巴，是这冬日里最美味的食物。一会儿功夫就被阿强一扫而尽。吃饱喝足后，检查一下小屋周围的情况。此时空中还在下着小雪，不过阿强丝毫不用担心，今晚他可以在温暖舒适的小屋里舒舒服服度过这极寒的夜晚了。